混合式智慧型生态系统的时代已经来临，人类的思想与机器的智慧正在融合，我们都将是参与这个过程。至今，全球已有超过130,000名去中心化分析师注册 Syndicator 应用程式，本平台已收集了超过1400万份预测。透过人工智慧的强化，这些预测随时可以作为交易讯号而进入生态系统。我们的团队打造了一个交易平台，其投资策略拥有数百种的演算法。CFD 代币现在是使用最广泛的实用代币之一。为此，我已努力了5年。下一步是什么？今天，随着 Syndicator 的启动，混合式的智慧型生态系统终于迈入新章。Syndicator Capital 是第一支由混合式智慧所支援的量化加密货币基金，是专为投资设计的生态系统，可为全球的专业及机构投资者提供入口。开放给限量 MVP 的第一阶段融资，现在已经开始。请造访 Syndicator.capital 网站以了解更多资讯。